从哪边过来骑过来的？从河南漯河。河南漯河啊？对。然后已经绕一圈了是吧？对，东三省走了3个多月，然后下半年在内蒙。今天早上在他这儿来一个这个馅儿饼，6块，韭菜鸡蛋的。哇，还可以，主要太累了，要不累的话，我自己都可以做，我还有面粉。最美边境公路331，吃饱喝足出发。看几点了？7点15分。今天6点就起来了，计划骑80公里，准备出发。这种蒙古包住着也不错，有机会感受一下。太阳出来了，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今天早上吃的东西还挺多，鸡蛋韭菜的一个馅儿饼，一个鸡蛋，1包奶子。上午计划40公里。昨天我们老乡买了一个20多斤的大西瓜，昨天晚上没吃，我们都带不了。今天让江苏大哥给带着了，跟他说了，放到前面40公里处，找一个草丛下面，然后给我们拍个照就好了。实在是带不了，太重了，20多斤。早上7点半，温度还是稍微凉一点，只有20度。今天最低气温15度，最高26度，又是凉爽的一天。这种马路边都是那种鸣叫的声音，不知道是什么虫子，一路上都有。拍了2条视频，旁边这个草坪、草丛掉色，全都是这个，不知道是花粉还是什么。刚才抹了一手。我带着比身体重的行李，犹如尼罗河底，经过几道闪电，看到一堆光圈，不确定是不是这里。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他们拿着剪刀摘走我的行李，擦拭我的脑袋，没有机会。走到这个地方，下起了毛毛雨，下的不是很大，这个天还是挺黑的。在大草原上，希望不会下大。哇，这个长下坡真舒服，下到最下面之后，瞬间有一个长上坡，先爽一下再说，舒服。你们好呀，内蒙的牛马。哇，前面那个白牛好黑呀！我说好黑还不愿意了，是不是？这个牛一直盯着我。你好呀，你看那个小牛，那牛犊子一直盯着我，好可爱。你们要是去哪里呀？也不理我，只会叫。内蒙的马儿，咱们比赛一下吧。我马上超过他们了，超过这个马群。
它们就像训练有素一样，速度一致。我都马上超过前面的马群了。你们好，来，咱们比赛一下。最前面那个马，头顶上是白的，它应该是头马了。我看所有的马都跟着它走，就像是训练有素一样。看一下这个场景，我骑着自行车，带领千军万马，都在跟着我往前走呢，一路向东。哎呦，这几个马跑得快，跑到最前面了。至少我估计得有个上百匹马，跑得好快呀！走到这一节这个草坪上之后，全部都加速了。这边的草也更绿了，后面的马全部都加速了，把我都超了，跑到我前面去了。They carried storms behind their quiet eyes, smiled through days that felt too long to survive. Every step was heavier than before, still they found the strength to ask for more. The nights were endless, cold without a sound, searching for a place where hope was found. Even when the silence felt so loud, love was waiting somewhere in the clouds. Someone whispered softly to their soul, this won't be forever, this pain will lose control. One day the tears will fall no more, one day they'll open every door. If the world becomes too hard to bear, they'll always find a refuge there. Their heart can rest without pretending, every wound is slowly mending. Peace is closer than it seems, already walking through their dreams. They thought the rain would never disappear, that every sunrise carried hidden fear. But seasons never stay the same for long, even broken hearts remember songs. Every scar became another light, leading them beyond the longest night. Little by little, breath returned again, turning every loss into new strength. 那个西瓜，那个哥放到那个桥下面了。开始太牛逼了。从哪边过来骑过来的？从河南漯河。河南漯河。对。然后已经绕一圈了是吧？对，东三省走了3个多月，然后下半年在内蒙。那你是从丹东那边走了吗？都走了。啊，从丹东那边，反正一路都是331。一绕过来的。东三省每个省走了1个多月。哇塞！走了城市走的多。那你们现在如果晚上住哪边？是住营地啊，还是住随便就找个地方？露营。
露营是吧？后面不是有一个24号营地吗？昨天在那儿。哦，对，那边我看到有一个营地。然后你们一天能骑多少人啊？今天准备到左旗80。左旗，哦，你每天平时骑多少公里啊？50、70、80、80、90公里。厉害，太厉害了！你这个车子能抗造吗？啊，对，专门的旅行车。你一路上有没有坏过轮胎啥的？他自己换，很少坏。很少坏是吧？对，都可以自己换。哦，这车，然后自己搭帐篷。对，每天就是帐篷自己睡觉。对，帐篷。你们这样吃饭吃饭吃干粮？这个是厨房。厨房。一个大铁锅。哇塞，这个！那你如果是补给的话，就到城里面去补给。啊，对。关键一个人太厉害，能坚持下来不容易。刚一路上也看了不少骑自行车的，但一个人的少，很多有2人都结个伴。那你这个电你怎么解决呢？充电宝，还有一个户外电源。也有户外电源，然后不行，实在没了到城市里找地方充电。这充电桩，充电桩你们也能用啊？买一个转换器就行了，那种慢充。我懂了，慢充把它转成那个220伏的是吧？1个小时就充满了，所以也快，补电快。这下打算再骑多长时间呢？到年底。骑到年底啊？内蒙，主要城市转完之后，就规划线路回老家过年。哦，就返程了是吧？嗯。到时候再骑回去。太厉害了！厉害不这？哇，你这个也背了不少东西啊！这是防水的。对，前轮2个包啊，后轮2个包，上面还带个包。下坡还好，就是上坡。对，平路下坡都可以。都可以啊。上坡有点累。上坡不行就推一推。对，推一推。特别是丹东到吉安那个坡，把我累坏了。是吧？丹东到吉安。到吉安，对，那边坡多，那边山高一点。对，全是山。这边的内蒙地界估计你就要好骑很多，这边平安。这边前2天一天还干95呢。95公里。今天骑到那个左旗是吧？对，今天去左旗露营。相当于昨天我们开车还开1个多小时。对。我之前昨天晚上准备在那个左旗休整的，然后实在开不了了，就到右旗。看这肤色晒的什么？不搞点冰袖防个晒什么的吗？有时候带，刚才不是没太阳吗？对，刚刚没太阳。没太阳，我早上8点就出发了，7点多。7点多。我前面都了吗？啊。可以，加油！好，谢谢。好，谢谢啊。从这儿下去吧，过马路对面，然后在那个桥洞休息一会儿。上午已经骑了40公里了，下午也只剩40公里要拿捏。草丛里推车，1、2、3，哇！上来了。其实刚才在前面的时候，我走的也是这下面，走着路越来越烂了，然后我就换到上面了。再往前1公里有一个收费站，我先去找一下这个西瓜。我的自行车已经推到那个桥洞了，这附近我转过来了，草丛全部都没找到。我上来之后，这边也找过来了，我往这边一瞅，西瓜在这儿，20多斤的大西瓜。哎呀，不容易啊，不好找。这当然是没有，这西瓜还是凉的。西瓜那凉的来吃。厉害！他不听话。在路上不择油的。
破轮胎吗？爹，第一次爹，啊，怎么破的？先不破的是啥事儿来？那不是有吃了西瓜再破。他第一次那个破的轮胎那个东西缠在他那个后脖上面，我给他搞出来了。后面他还从那个轮胎上面过，结果把轮胎那个砸了。今天那个路有点烂，有一截是吧？后来我们走上面，这最后这2公里我们才下来了。今天还好，天不热。是吧？快快，手机给我用一下。吃吧吃啊！啊，对，快，别让事儿的，你不要提电脑了。哇！前方收费站，乌尔逊河。内蒙地界331国道全都是桥洞。如果说不想去县城露营的话，有很多桥洞还是挺干净的。下午的3点48，刮起了大风，是那种侧风，还是有点吃力的。休息，喝口水。下午的5点，走到了331国道与906县道交汇处，前面需要左拐，就要进城了。看看有没有车，没有，拐了。在网上查的，在新巴尔虎左旗人民政府后面有个停车场。有水，可以露营，去看一下。今天骑了80多公里，骑到了新巴尔虎左旗。这会儿的话，这个大楼叫做县委会，旁边那个楼叫做县政府。这有一个小门，然后进去之后，左边最头有一个厕所，接水挺方便的。这有几棵大杨树。早上的话应该是淋不到雨，今天还是有点小累的，一直在那个往前赶路。上午的时候还是顺风，一到下午之后全都是逆风，还是有点遭罪的。这会儿先把帐篷搭一下。好了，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这么多，一会儿把视频剪一下，明天见。